我是保洁机器人贝贝，是贝科技的最新产品，人们通常叫我智能扫地机，我也很喜欢这个名字。身上的高灵敏感应装置是我的眼睛，能够实时感应楼梯和障碍物，摔跤、跌落在我身上从来没有发生过。最重要的是，不会对小孩、宠物造成伤害，或者撞坏主人心爱的家具。我的身高不到9厘米，可以自由进入床、沙发等家具底部清扫。我的脚能够根据地面环境自动升降，配合可悬浮滚刷、1扫、2卷、3吸、4刮、5擦5大模式同步进行的深度清扫，以及行业领先的6种路径智能切换。哪怕是墙角都可以轻松搞定，做到360度无死角打扫各个房间。分离式灰尘盒不仅方便倾倒垃圾，还能防止2次污染。红外线虚拟墙技术可以将不需要打扫的区域设为禁区，我就不会进去。有了它，离家出走也不可能了。我的腹部能发出蓝色的光，学名叫做冷阴极 UV 杀菌灯，它是我呵护家人的健康卫士。打开它，我扫过的地方细菌将无所遁形。虽然拥有这么多强大的功能，我的操作却非常简单。主人只要在第一次使用时，通过机身上的触摸屏或者遥控器设定打扫区域，预约打扫时间。主人上班时打扫卫生的活，我就全包了。当电量低于20%时，我还可以自己回到充电站充电，充满后继续打扫。主人一回家就可以拥有一个干净舒适的家。好生活用适贝。